这一罐是冰岛的可乐，一讲到冰岛就会想到极光火山跟冰川，前两个跟我今天的主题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在开始这次的冰岛环岛之旅之前，我问了大家冰岛有什么值得尝试的东西，结果两三个人跟我说听说冰岛的可乐比较好喝，网络上说是因为冰岛的水是冰川的水，所以特别好喝，所以特别好喝的水做出来的可乐就是特别好喝的可乐，应该是非常合理的吧。雪莉碰不称职 YouTuber。大家好，我是橘色调查局的橘色特派员薛立碰，是蓝色调查员应奇，蓝色。今天就要来实测冰岛的可乐是不是真的比较好喝呢？为了要验证这件事情，我们特地从台湾带了35块可口可乐，600毫升，特别划算，金盖还可以抽奖。第二个选手是英国伦敦机场买的贵的要死可乐。这一瓶要111台币，2.89英镑。如果是家乐福那个24罐的话，大概1英镑。我盘子，我那时候就急着要买，就上面最后是我们今天的主角——玻璃瓶装冰岛可乐，44块台币。198克啦，如果我没有买贵的话，这两个应该是差不多钱，台湾最便宜。可是这个是这个才二会等于这个大小差不多，因为是600ml，对，容量不太一样。那听说呢，冰岛的可乐会很好喝，是因为冰岛的水很好喝，所以冰岛的水做出来的冰岛的可乐特别好喝。所以可乐里面是有加水的，不然它的基底是什么？先来喝一喝看台湾的可乐，因为一个标准，这就是从台湾带来冰岛，经过了24小时的飞行，在行李箱里面 kiko。台湾的可乐，好爽，就是可乐嘛，就熟悉的味道，要认真挤的，没错没错，洗个嘴巴，这个是冰岛的水龙头水，纯净的味道。你不觉得这杯味道比较重吗？哦，这很重哎、欸。对啊，这不好喝哎、欸。等一下，有一种硫磺啊，对，硫磺味。我觉得是，如果是停在水管太久，就会有味道。哦，这个比较好吧。嗯，重来。这个刚流出来的冰岛水，纯净的味道了吧？很新鲜哎、欸，很软。二号选手，伦敦鲁顿机场的可乐，它的盖子有特别设计，是不会让你掉的。感觉他们两个气质差不多。瓶子是深灰色、欸，气比较多。你不觉得颜色是不是比较浅啊？我们就这样在沉默中喝了又喝，喝了又喝，一直喝，一直喝。我觉得它比较甜，我的感觉是它的气比较多，气比较多。我觉得它真的比较甜哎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因为它的气都跑出来，所以它已经变糖水了，有点这个感觉。大家喝多少汽水？今天是肥宅快乐天，肥宅 Happy Day。这个真的比较酸哎，对不对？不一样，不一样，真的不一样。我没有在胡说。今天的主角，冰岛的汽水，玻璃瓶罐装，调的 logo 瓶盖，330ml，讲墨会不会啾啾鞋生气？毫升，很没有气耶。对啊，闻闻看，闻起来应该一样。你不要在那边。哦，这声音。我觉得跟台湾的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台湾到底要喝几次？颜色我觉得其实是一样的哎、欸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透光之后好像差不多颜色。是是是，这有好喝吗？好喝。我现在觉得我喝得出来哪一个是台湾的。我也觉得我喝得出来。我觉得我喝得出来。没有像英国的尾巴有一个多余的甜味，然后也没有像台湾有一个多余的酸味，所以它就变得很 pure， 而且很顺。一喝完英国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它特别甜，味道比较中间。我觉得它真的是干净。你现在这样偏，
我觉得我喝得出来了。哎、欸，这杯是哪一杯啊？这个。那这个是哪个？他不是喝得出来。对，那个是冰岛。对。这个甜的太明显，台湾的一喝进去会有一个比较酸的感觉。没有，我觉得它结束是麻甜，酸甜麻。冰岛真的是最好喝的，没有说到真的差超级多，但是细细品尝之后好像会有，就是对，真的是 pure， 没有其他的词，没有多余的味道，对，没有，对，讲不出来，这个话题。我们觉得我们分得出来了，那我们现在要盲测，看我们是不是从头到尾就只是个崇洋媚外的家伙，要测验才会准嘛。现在我们三瓶新的，我们会请小助手帮我们倒三杯，然后我们转过去，不，最后会哪一个是冰岛可乐，我们一起指出来。对 ，pure 的感觉 ，pure、okay、应该要 pure 的指出来。杯子，去后面发站。对呀、啊，这里要去哪里？你要留在近，睁眼睛。颜色真的不太一样哎、欸，相机拍不出来，但是我觉得有一杯酱油啊，这么命哦、喔，这杯颜色真的比较深吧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能讨论，我们真的，我们要自己。这个气泡，这个气泡，不能讨论。我觉得我可以了，真的假的？我觉得我可以了，我也觉得我可以了。我有，我们可以去当什么品茶师、品酒师吗？等一下，这个开对了。等一下，我越喝越没有，我觉得，等一下，我越喝越奇怪。等一下，我刚刚第一轮喝完超有自信的、欸，不可以偷看小助手，我没有看。他笑得很奸诈，但是三杯是倒一样的吗？屁呀、啊！我就坚持我原本的答案。你要怎么继续？我说哪一杯是冰岛的？你跟我讲对不对？然后错的话，我们就直接进片尾。自信几分？9分。我也是九分。来喽，请问冰岛是哪一杯？3、2、1。我觉得它比较甜，七比较多，不一样，真的不一样 ，pure， 喝起来很顺，我觉得我喝得出来了，我觉得我看泡泡就可以分出来，我觉得我可以了，我也觉得我可以了，3、2、1，哇，是对的吗？今天我来，真的假的？这个，我刚刚这两个在犹豫，今天我要，等一下，这个是英国的。台湾吧，大翻身，所以我一直觉得这个比较好喝哎。正解是这样，是不是？大翻车，大翻车，我就喜欢这样子的 YouTube。我们现在请刚刚完全没有参与这些片段的鹏鹏，问他觉得哪一个比较好喝。敷衍面对，这样子。好丢脸啊，全身平的头头是道。而且我们还有志一同觉得那一杯都是冰岛。你喝完了，你觉得哪一杊比较好喝？我不喜欢这一杊。好，OK， 然后我们来一个最好喝的，真正的大师。这个对我来讲我觉得很像。那个我觉得后面味道比较涩一点，涩一点，就是我们刚刚没有出现形容。好刁钻啊！就是我们真的有在煮饭的人，他的味觉应该是最灵敏的。没有，没够。你们长得很像，是不是很像？对对。给自己台阶下。我比较喜欢这个。真正的大厨已经显现了，谢谢各位。喜欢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频道，然后按赞、留言、分享给你所有喜欢喝可乐的朋友。那就这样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无言面对。